这个上面加上一个非，都是欺诈，都不是诚意。啊，慈悲心也是假的。啊，世间做慈善事业的人很多，几个是真的，几个是假的，我们要辨别清楚。啊，谚语里有所谓慈善家，慈善起家，那讽刺的话。啊，从事于慈善事业，他名利双收啊，名大慈善家，利得大富大贵。啊，到外面去劝化去捐助，啊，捐了一万块钱，做多少好事？做个两三千，那很有良心的了。啊，三分之二自己享受啊，这叫慈善起家了，这非慈之慈啊。啊，这种事情在我们佛门挺多的。我过去在台北印经，我们版权业上啊，印上印一万本。啊，印五千本，印刷厂常跟我说：“法师啊，你这是真的呀？”我说：“难道还是假的？”有啊，人家是后面写印一万本呢，实际上只印两千本呢。啊，他要我写是，他写上一万本呢，实际上两千本。那么换句话，八千本呢，自己吃掉了。跟我们不一样的，我们真的版权页上多少那就是多少啊，绝对不会呀，是假的啊，特别现在假的好多啊，我们才晓得啊，台湾佛法虽然兴，为什么还有这么多灾难？假的啊，就是连印经一万本只印两千本啊，他怎么会不会遭难呢？啊，那么这个是说于是非信之信，非慈之慈。你印经后头是真信，真信不是真的，啊，也作弊了。啊，那么这个几句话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今天讲。慢其先生判其所事，也是这些事情啊！啊，轻慢老师，欺骗老师，阳奉阴违的。啊，我们在工作上啊，欺骗。上司